黑龙江的哈尔滨，现在我在的这里呢是哈尔滨的松花江岸边。那么本期视频的主要内容呢，我们就来拍一下当地人在这松花江岸边的生活吧，真的是蛮不错的，大家一起坐在这里看着日落。现在呢是下午的5点钟了，然后我现在把镜头环视一周，给大家看一下这周边的环境是这样子的。哇，好美啊！不过有句话是什么来着？夕阳无限好，只是近黄昏啊。我呢就一直从这里往那边拍，我们就一直沿着这边拍看一下。那我们本期的视频呢，就是从这里走到前面那里有一个广场，是叫景阳广场。在这前面走啊，这里啊，每每到傍晚都是有很多人坐在江边看着日落的，所以也是承载了很多人的回忆哦。那里呢有一座桥，那个是也是网红桥，但是那一座桥呢我已经单独的拍过一期视频，所以我就不再拍了。我们就一直往前面走，走到那个广场我们就结束了本期的视频了。现在的哈尔滨几乎已经恢复了往日的生息了，应该用不了多久就好了的。我呢，哎呀，希望能够早日去漠河吧，因为我在这里待的也够久的了。到漠河了之后我再南下，因为现在到漠河还不算冷，如果再过一个月再去的话，那就那时候就真的很冷了，那时候就零下几十度了。哦，这里又有这个海鸥了，这还有人钓鱼，看一下他们钓，这里能钓得到鱼吗？好吧，继续往前走。哦，在我前面这里呢有个公交站，大家都是很有秩序的排队等着公交的，并没有拥挤在一块。哇，真的是非常的不错的，这点是很有秩序的。好，从这里上去就是网红桥了，但是这里我已经单独的拍过一期视频，所以我就不上去了，我们就继续往前走。哇，不得不说这边啊，在平时人还是很多的。我刚来的那时候，我刚来的那几天啊，因为碰上疫情了，所以没有什么人，但是这两天的人流啊颠覆了我的想象了，可以看到繁华的哈尔滨了。这里有个石碑，是三个区的交界处，这里是道里，这边呢是松北。那我现在到这边呢是道外区了。行，因为这个桥呢就是道里区和道外区的交界处嘛，现在我们就到另一个区了。在这里还有人钓鱼哦，那里他们有那个摄像机，他们拍的是什么呢？拍的是日落吗？这还有人钓鱼哦。太阳马上落山了，哇塞，这个好美啊，这个角度。再走到景阳广场这里了，哦，这还有人放风筝，这生活气息是很浓厚的。然后在这个松花江的中间这里呢，有一个岛是叫江心岛吧，那里是有一个叫什么阿乐景湿地公园。我不知道那边好不好看，到时候我去有空我去那边看一下。这里也是有很多人在拍夕阳，因为此时此刻是最美的时刻了。好，再往这个景阳广场这边看一下，人还挺多的这边，不过现在太阳落山，天气也比刚才凉了很多了。那一座桥上还有火车哦。哇塞，不得不说此时此刻真的是太美了。太阳已经落山了，已经看到一点的余光而已了，现在也看不到了，来的有点晚了，有点遗憾。好，那我们再简单的看一下这里，我们就结束了本期的视频了。因为本期视频的
主要内容呢就单纯的记录一下哈尔滨市民傍晚生活的样子的。然后呢，哦，这还有个雕塑。这里呢是道外区的一条街道了，等一下我去里面看一下有没有吃的，然后我们再往这边看一下，我们就结束了本期的视频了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，拜拜了。